请进。哇，Hello，仙女你好。对，我是哲璇。我听他们说了，说这一次我们要一起搭档，然后去帮别人去做这个节目。对，但是你知道我的水平怎么样吗？和平精英吗？无敌战神。往下面再一点，对吧？没事，我其实以前也是无敌战神，现在我也是个青铜。你已经知道了今天游戏规则了，对吧？对，我刚刚导演跟我说了一些。他们只让我用平底锅。对，但还可以用手榴弹。对，手榴弹。他们今天游戏规则是，排名在我们靠前的都可以，男生女生都有福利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呢，所以我怀疑他们会组队起来来猎杀我们。是这样子的，但是我准备一进去呢，就向他们示个弱，就是让他们让让我，毕竟我对他们的生存应该也造不成太大的威胁，让我多一点游戏体验。我们要这么说的话，万一他们觉得我们好欺负怎么办呀？你觉得呢？那就让他们轻敌嘛，是不是？我觉得要不我们先试强，后面如果游戏里面不行的时候，我们再示弱，怎么样？行，可以。先示强，让他们不敢来追杀我们。对，而且我觉得他们必须讨好我们，否则我们对吧？到时候还可以游戏外帮他们争取更多的福利。有道理啊，可以。我一直很困惑，就是什么枪，有什么区别吗？这些枪是这样的，我跟你说吧，游戏里面分两种子弹。你现在看到这些枪全部是762子弹的，你看上面写的使用7.62毫米子弹，这种枪就是后坐力特别大，你需要它就会飞起来，我叫压枪。对，这个我看了教程。对，这个很难。所以你尽量去找另外这边往前面走有另外的556子弹的枪。这个。对，看到了吗？里面最好用的就是这把叫 M416。啊。你记得 M416 是最好用的 ，M416。对，我给你展示一下压枪啊。嗯。这个地方比如说90米、对吧，压枪的时候就是这个指头要不停地往下面滑才是压枪、你看按着不动往下面滑它枪就下来了、如果你不往下面滑枪就会一直在往上面走、所以这是一个压枪的基本功、基本上的基础的原理就是这个情况。好，明白了。我们要定一个组合名，哎，定什么？你有什么想法吗？他们没有告诉我，所以说我一下还想不起来。就是说你有什么好想法吗？交给你。想想啊。对。你叫 Sky 嘛 ？Sky 就是天呐。天空。我的名字有一个玄，刚好谐音就是天选，天选之组。可以。天选。可以可以可以。天选之组。